湾制造，台湾制造，台湾制造的瑞星冷冻柜，它来了。这是6尺的，然后它的容量它有500多公升，一样它也是变频的，然后是台湾本土瑞星制造的。它有好几种规格，有2.5尺、3.3尺、4.3尺、5尺、6尺，好几种规格，可以因应你的场所，让你去选择说哦，你可以适合摆放多大的。买像这种冷冻柜的话，它就比较适合是囤货的。假如买冷冻柜有任何问题，找小陈。